现在买一颗苹果跟一个洋葱，回家试看看。我们先把皮处理好，待会再来用。切好皮，再来就是洋葱，换洋葱。 记得切洋葱，记得可以戴着护目镜就戴一个护目镜，才不会让眼睛流泪。这个护目镜戴一个。先取皮。 味道真的是还蛮强的。剥一剥，剥这一层就够。这个。好，大致上就做好了。2杯水，好，2杯水。 在锅子里面，2杯水就放进去，放进去，这样子就可以。好，来取做法跟取材都很简单，
现在放下去，然后下去给它蒸，它自己就会跳起来。好 ，OK， 那我们就等一下再看看。好了，我们来开锅看看吧，小心一点。看起来好像还不行，上面还有水。外锅，刚才看起来没有蒸熟，再蒸第二次，现在就看起来就不一样。这时候应该就可以捞起来。原本视频是教的是在里面的汤汁，可是外面的汤汁好像比较多，反而这边的汤汁比较多。没关系，反正就试看看吧。先把这些东西拿起来。苹果真的是烂烂的。洋葱呢是还好。洋葱是甜的，算是甜。里面看看还有没有汤，我们看起来都没有汤，先把这个拿起来再说。现在都已经拿干净了，现在换这个。哦，汤在这里，小心烫。这个就真的很烫。汤汁只剩下这一点点而已。
不多，小心烫。这一点点，反而里面的水还比这边多。好，那就做到这里了，感谢各位的观赏。